对，好，这部片当然说实在，因为是要在这个七夕的啊，中国情人节要上演嘛，那我相信一定要跟这个观众讲一下，说它并不是一个只讲男人跟男人之间的感情的，对，真的不是，对不对？要不要讲一下？我觉得安非他命大家要有准备，就是要带一些 T 属进去。我们在之前在德国和在香港放的时候，我们做过调查，就是女生平均每看一次哭三遍，会有至少三个地方他们会哭。对，因为其实讲的是我没有非常，你不是女生，可是我旁边女生，我带去的女生朋友有哭，有哭是吗？对，真的吗？真的会一个大学女生，对，她很喜欢哭。我认识一些就是不同年龄的女生，她们都会哭，对，因为这是一个比较沉痛的爱情故事，讲的是一些非常困难的爱情，一些好像是有点像罗密欧跟朱丽叶那种，就是 Romeo， 就是好像注定命中注定是不能真的发生，不能真的有结果的爱情。所以这是因为这部电影，我想探讨是爱情的极限。所以这是我想，凡是对爱情比较执着的人呢，看这部电影应该会很有感觉。是是，对，不管是男生女生，不管是同性恋、异性恋、双性恋，都应该会找到自己熟悉的感觉。是，我虽然没有哭，但是我也很感动嘛。谢谢。导演今天看到我很害怕，我是有点怕，因为我上次没有很喜欢他的那一部片，他今天带着仇恨的心来见我。没有没有，我是带着很忐忑的心。没有，可是我其实今天我昨天看了视频，访问前一天看了视频，我真的觉得很棒啊。我跟你讲，我们的发行就是说，看到你来看，他们很担心。怕你看了之后不喜欢了。对，可是我真的很喜欢。但是其实我是很有信心这部电影 so far。 对，所以我的程度跟上了跟上了德国的没有，我的程度终于跟上了你的要求。好，最后来问一下，因为其实冠奇演这个片真的内心戏其实是比白子轩多了，我觉得在片中这个故事它发生了太多太多的事情，你会觉得很累吗？就是你会觉得演完这个事就 very exhausted， 我抽离不了，整个被掏。其实有段时间抽离不了，他有很长时间的 depression， 有，我们都很担心他，大不了一年半到两年吧。对，这什么时候拍完？去年的二月二十二。去年二月拍完，那你什么时候抽离出来？我其实在拍戏当中，在进入这个角色已经开始了。对，然后就拍完以后。因为怎么说呢？我像拍戏，演员去拿一些情感出来，就像电脑拿一些 memory 一些东西拆出来，是以前发生过的事情，或者是很不开心、很不愉快的事情，情感去拿出来，然后就进入那个镜头，然后就那个感觉发生了，是我自己本人自己的的确确在现场发生了。cut， 然后就很正常，我是维持那种状态，就是在每好像坐过山车一样，每天的情绪是那种上上浮浮，所以我有一段时间是很不正常的。对，是。其中有一场戏就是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，就是我们在香港上片的时候，就是他被几个男人强暴那场戏。香港我都不讲，你还讲出来？对啊，不是因为那场戏，我想讲的就是，那场戏在香港要剪。在台湾不用剪，所以我觉得台湾是比香港要自由的地方，我真是非常喜欢台湾。另外就是、那个、很重要、哦、对啊，都不可能，所以那时候那件事情变成在香港很大的新闻，因为我抗争了很久，了解，对，然后最后大家达到一个 middle ground， 也是我很不满意的，不过还好在台湾的观众可以看到完全的安非他命。对，然后就是他拍完那场戏的那一天他就失踪了，那个晚上他就没有出现，我们去庆功去什么，到第二天一直他都没有再出现，到第二天下午他打电话给我，我才放下心头大事，然后因为他那时候他很 depressed。 你要娶他了吧，导演？因为我弄成他这样子哦。你要负责。要负责，那好了，我们去澳大利亚结婚。跟白子轩嘛。对不对？那你会选白子轩还是选我？是白子轩演这个片，你会觉得比较简单吗？
你跟他比起来也不是很简单，就 Daniel 这角你会觉得比较简单哦，比较对对对，因为比较他就一直很深情的嘛，对，我比较那个 constant， 对对对对，但是他 consistent roller coaster， 所以他很厉害，可以做那个角色爵士对啊，嗯，但是我也觉得我的爵士，也不容易啊，也不容易啊，因为最难的是什么？最难的是就喜欢男生呢。对啊，那你当初要演的时候就知道了。什么？你当初要接，当然知道这个 case， 你就知道了。知道，知道。整个剧本我老早就跟他全部都讲了一遍。OK。好了，就请大家进戏院来看这一部，对演员跟导演都很困难的，可是其实拍出来我觉得成绩很好的一部片子，谢谢，叫做《安非他命》，谢谢，谢谢三位，谢谢，谢谢。